这台就是我们那个欧力库的983客户这边是他的一个那个种树的那个植栽区哦，然后他长期也是因为那种割草的效率的问题，然后来选择这一台的我们欧力库的983它的你要有效率，又要轻松，又要快速，不错的选择，欧力库。